窑的鉴赏，主要是给大家介绍定窑。提到定窑啊，大家一般都是比较熟悉的，这是北方一个著名的白瓷窑厂啊。从唐代开始创烧，一直到元代消亡，大约经历了800年的历史。从晚唐呢，定窑就能烧造精美的高档白瓷了。宋金时期呢，进入到鼎盛啊。这里边需要给大家强调一点的呢，就是北方的窑厂呢，绝大多数啊都是以烧粗白瓷、化妆白瓷为主啊，唯独定窑呢，从晚唐开始一直到金代晚期，它始终是以烧精白瓷为主啊，所以说呢，可以说是继邢窑之后啊，在整个晚唐、北宋、金代啊，定窑呢就代表了北方白瓷精白瓷的最高的水平。好，因为时间的关系呢，前面概述部分呢，给大家就简要的说一下啊。定窑呢，它处在一个煤区北方的窑厂呢都在产煤区，因为那个烧瓷用的瓷土啊是煤炭的伴生物另外呢，必须附近有河流这样的话呢，它才能够为制瓷提供充沛的水源和成品的外越。好，这个就是一个定窑遗址的范围示意图最主要的区域就是建瓷区，然后有雁川区、野北区这个整个呢，它处在一个灵山盆地，这就是一个灵山煤矿的位置。好，这就是建瓷定窑遗址的一个正面的一个图我们看到这个小山丘一样的这个堆积就是由瓷片、窑渣、窑具堆积而成的很壮观我们跑过窑址的同学可能都知道，一般的窑址基本都是平地但是定窑呢，能有这么大的这样的堆积显然呢，说明它当时的产量非常的高下边简单介绍一下定窑的考古和调查与发掘定窑是经过系统的考古调查与发掘的。最早的时候是1934年，叶林指先生他把这个窑址的发现呢，就发表了在这本书上到了41年，又是日本的一个陶瓷学者小山富士夫先生根据这本书里边的线索呢，到了建慈和雁川进行了考察，采集了标本就是我们图中看到的这个标本。现在这些标本呢，仍然是日本学者研究定窑瓷器的第一手资料。然后51年、57年2次，故宫的专家对定窑遗址进行了调查。到了60年这个窑址呢进行了第一次考古发掘，这次呢挖的面积不大只有400多平方米。但是这次呢测量了窑址的范围，东西长1400米，南北宽1000米，总面积117万平方米这只是指的建慈一个窑区。到了85年这个又对定窑遗址呢进行了一次规模最大的考古发掘，这次挖了将近2000平，发现了大量的窑炉、作坊出土了几十万片的瓷片最后一次发掘是2009年这一次呢挖的面积不大，但是呢清理出来了多处呢从金代至中晚唐的连续叠压的地层这个非常重要，因为连续叠压的话呢，它就便于我们分期断代。另外，在雁川呢找到了以前没有发现的元代的地层，这样为定窑的分期断代呢提供了重要的参考的数据。这就是09年挖的断面我们看很深在几次正式发掘之后呢，这个又对定窑的周边地区进行了更细致的调查，
目的呢就是想看一下电窑的起源到底是能早到什么时期，因为正式窑址发掘的地层呢，最多只能看到唐啊。最后呢，功夫不负有心人，在离这个建祠不远的一个枣树地采集到了具有隋代风格的这样的一些个青瓷器这是典型的隋代风格啊。而曲阳当地呢，是吧，也出土过这样的隋代的这样的高足盘而这个高足盘呢，和这个窑址遗址发现的呢，是吧，应该能够对应的起来，应该是一样的这样的话呢，我们就给出了定窑一个大致的一个历史分期这个历史分期呢是隋代，这是最先的发现，然后就是唐代的早中期，这是起步阶段晚唐至五代，这是定窑烧瓷历史上的第一个高峰。然后呢是北宋早期到中期，这是定窑的装饰艺术的一个转变的时期。然后北宋晚期至金代是它的鼎盛期因为元代的窑址呢在09年才发现。另外呢，根据出土的标本呢，这个时候它烧的瓷器的品质已经大不如前所以说呢，我们给大家介绍呢，就按这4个阶段就是这个起步阶段、第一个高峰、转变期、鼎盛期好，我们先看唐五代的定窑。这个时期呢，第一段就是它的起步阶段这个定窑刚起步的时候跟北方的其他窑厂一样，主要是烧粗摊的这个白瓷、黄釉瓷和黑釉瓷烧白瓷呢，需要用到化妆土所以说这个时候呢，它的瓷器呢显得比较粗糙。我们看到的这一种呢，就是在定窑早期遗址当中出土数量比较多的这样一类的东西，是外黄釉、内白釉从这个断面上我们可以看得出来，是吧？胎体颜色很深所以是比较粗的这个时候呢，它采用的是北方普遍采用的三角形支钉叠烧法，就是一个一个的叠起来这样烧我们看它是烧的外黄釉、内白釉的这样一个品种。好，这是窑址发掘出土的这样一个标本，里边是白釉胎子很厚重，胎体比较粗，底部都是平底实足这个时候呢还没有挖圈足。好，这是窑址出土的一个断面我们从这个断面上看，是吧？胎质非常的粗，里边有明显的气孔，有杂质，是吧？有沙粒说明这个时候呢，它还没有找到优质的瓷土，只能烧这种粗摊的化妆白瓷这是底部随着这个淘洗工艺的一步一步的提高呢，我们可以看到呢，胎质逐渐的呢变得细腻坚质，但是由于这种瓷土的含铁量比较高，所以胎体呢颜色仍然比较深烧白瓷的话，仍然需要加化妆土。好，这是它的底部这是早期烧造时候使用的支钉这是一种类型，这是另外一种类型这是支钉粘连在这个碗里边的这样一个状况这是窑址出土的。这个时期呢，除白瓷之外，定窑还烧黄釉瓷这是定窑的黄釉瓷而且呢，这个在河北呢，先后出土过几件这样带剪纸贴花的这样的黄釉瓷我们看在这个壶流的下方有一枚剪纸贴花这是另外一件我们看这是贴了2枚都是最简单的对折的这样的剪纸
在定窑遗址发掘过程中啊，没有发现这种带剪纸贴花的这样的瓷器，但是出土过一件这样的一个器物，外黄釉内白釉，平底十足，肯定是唐代的。然后它的里边呢是用划刻的技法划出来的这样一个花纹，它就是利用这个划破白化妆土，露出深色胎体的这样一个办法呢，是吧？来表现这个花纹。这个手法呢和那个剪纸贴花，也叫剪纸镂花的手法是完全一致的只是工艺不同而它划的这种草叶纹呢在这个窑址的周边到了这个春夏秋到处都是就是这个形状我们比较一下显然呢这是这个窑工的随手之作看着身边的这个景物，随手就划刻在了器物上好，第一个阶段呢，起步阶段，定窑是烧粗瓷的然后进入到晚唐五代时期这个时候一方面定窑已经烧造了掌握了烧精白瓷的工艺技术，另外更重要的是这个时候呢，发现了蕴藏量丰富的优质瓷土这就为定窑大量烧造这个精细白瓷提供了这个最基本的保障因为你要烧精白瓷是吧？必要的条件，必不可少的条件就是含铁量低的优质瓷土，这样才能省去化妆土这个步骤，直接烧白瓷另外呢这个时期呢，由于它的品质优良是吧？一度被宫廷和官府看重这个定窑从晚唐五代开始呢，就烧带新官款这样的一些个瓷器所以说这种瓷器呢，实际上就带有民窑烧贡瓷的这样一个性质我们这里强调烧贡瓷，而不是说官窑，是因为定窑它本身是一个品质非常优良的一个民窑，它不是官窑但是在早期的这个宫廷用瓷里边，大部分都是要用当时最好的民窑来给它烧造的就所谓的贡瓷这个时期呢定窑的白瓷主要是受两方面的影响，一个是受形窑的影响就是一般日常生活用品器型都跟唐代的形窑基本上类同。再一个呢，就是受金银器的影响这个金银器呢，实际上对整个的陶瓷都有过影响在定窑上呢表现的非常的明显后边的我们的图片呢可以看到。好，我们先来看这就是定窑的玉璧底碗我们知道呢，玉璧底碗这个形状呢，它就是唐代独有的一个造型，只流行于唐代大致是从中晚唐开始流行然后进入宋代以后，这种碗形这种底就不再流行了这就是玉璧底我们通过底可以看得出来，胎体洁白细腻，说明这个时候呢，瓷土的品质非常的高另外还有一点呢，就是要提示大家，在定窑各个时期的胎体当中，晚唐五代这个时期胎体的品质是最高的就是整个定窑烧精白瓷的历史当中，晚唐五代的瓷质是最好的要比北宋好，更要比金代要好这也是判断定窑时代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不可忽视的一个因素这是窑址出土的这种玉璧底碗的标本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这个底部由于炫削的比较薄，所以说已经有了这种透光的这样一个效果。这说明一，它的这个含铁量非常的低胎体白第二，烧结瓷度非常好，它有透明质那种瓷化这样的话，在一定的薄度下就会产生透光的效果。这个时候呢，采用了匣钵
正烧法啊，这就是定窑使用的匣钵啊。烧造的时候是这样一个一个摞起来的啊。我们看，这是窑址出土的废弃品啊，一个匣钵里放一个碗。这个是一个灵寿县，这个县紧挨着曲阳，就是定窑遗址啊，很近啊。这个是一个纪年墓葬啊，晚唐，公元893年啊，出土了一个刻官字款的一个钵，胎体非常薄啊，釉面洁白光洁，底部露胎儿，中心刻了一个官字。然后呢，在定州市还出土过这种刻有新冠的花口碗啊，这种器型呢，一般也主要流行在晚唐五代时期。这是建祠村，这是定窑遗址啊，窑址保护区范围之内的一个唐墓，应该是个晚唐墓出土的一个塔式罐啊，而这个塔式罐这个器型呢。也主要是流行在唐五代啊这个时期，还是同一个墓里边出来的直壶啊，我们看到会有这种垂釉的现象，就是所谓的定窑的泪痕，实际上就是釉子的垂流啊。这把壶呢，造型呢就跟典型的唐代制壶有所区别啊。我们看这个是个纪年墓，浙江啊光化3年钱宽墓，很有名的一个晚唐墓，公元900年啊，已经到了唐末了啊。我们看这把壶呢，它的这个壶柄是个曲折形的，而唐代的制壶呢没有这个曲折，是这个弯直接对到这个上头的啊。也就是说，我们从最早看到的这种曲折的柄，从晚唐开始墓里边就已经出现了，而这种柄的大量流行是在宋代北宋时期啊。好，我们看一下，这是唐代标准的制壶造型啊。这个呢是这个光化3年墓出土的啊，这是从唐代的典型的制壶向宋代制壶的一种过渡啊，柄的弯折、壶流的加长啊，就能看出来一个过渡的这样一个阶段啊。好，这是同一墓葬出土的一个盖盒啊。我们注意看这个盖盒呢，跟我们通常看的盖盒有点区别，就是它这个子口啊，有一点向里的延伸啊，往里伸进一点来啊。像这种的盖盒呢，基本上都是唐代的啊。如果只是一个子口的话，唐代也有，宋代大量的都是这样的啊。但是如果子口向里延伸的话，这种盒型一般时代较早啊，我们可以看到唐代啊。这个换个窑厂，换到越窑，我们去看这个现象也同样适用啊，也是这样一个规律。好，这是建祠村那个定窑遗址啊，在挖那个保护棚的时候啊，挖柱础的时候出土的几件带有官字款的盒，造型非常漂亮。这是一个花形盒，底部刻官字。还有树叶形的盒，底部刻官字啊。另外，随着唐代的这个茶道的流行呢，在墓里边呢，经常会出现这种陶瓷制作的这种茶具的随葬品。这个不是实用具啊，这是一个茶炉的一个模型，茶碾的模型啊。我们看，这是陕西扶风法门寺啊，唐代的一个地宫出土的一个银鎏金的这样一个茶碾啊，跟定窑那个造型是一样的啊。这个碾茶除了茶碾之外呢，有的时候还可以用这种茶臼，把茶叶放在里边，用一个杵把它磨碎，所以这个里边呢是不上釉的，划刻出来细密的这个线条啊，很锋利啊。这是窑址出土的同类的茶臼的残片啊。这个时候呢，定窑也烧瓷枕啊，像这个如意形的枕
啊，这是底部啊长方形的枕啊。唐代枕的一个特点呢，一个是装饰很少，大部分是光塑的；再一个就是尺寸比较小啊，一般来说通常小于20公分啊。到了宋代以后啊，尺寸呢逐渐就越来越大啊。到了元代呢，有的时候瓷枕的长度可以达到40公分。好，这是一件带有华花的这样一个瓷枕啊，华的对叠纹，底部。这个时期呢，还有一些个小件的雕塑作品啊，这个唐代的雕塑作品啊，它是手工捏塑，就是用手来捏啊，就是捏泥人儿啊。这个手工捏塑呢，手法简单，造型呢相对来说呢比较抽象，但是呢，这种手工捏制的东西呢，形象生动啊，那种艺术感染力非常的强，加上这个时期呢，胎釉的品质非常好啊，所以说呢，这个时期的小件的这个雕塑作品啊，非常的精美啊。我们看这是人物啊，注意看胎体非常的白啊，这个时候定窑的釉面呢，白中呢有时候略微的有一点泛青。这是人物啊，我们从这个侧背的这个角度啊，可以看得出来，这个人坐在这儿，身子左肩向前扭，是吧？这个角度表现的非常的到位啊，很生动啊。虽然面部刻画很简单啊，但是这种我们觉得这个艺术水平非常的高啊。这是窑址出土的这种捏塑作品的残件啊，还有这种小人儿啊、小动物啊，这种小兽。好，另外这个我们再看一下呢，金银器啊，这个对定窑的影响啊。我们先看这一件啊，这个呢是一个带展托的一个坝杯啊，这个坝杯这个器型啊，本来就是一个外来器型啊。我们看啊，这是一个这个银鎏金的这样一个坝杯啊，这是西安何家村一个著名的唐代窖藏出土的啊。我们看这是这个水丘石墓出土的啊。我们看这个造型，显然是在模仿金银器。好，我们再看，这是一个唐墓里河北曲阳建祠村唐墓出土的一个凤首壶啊。我们看这个造型很奇特，是吧？有一个鸟首形的一个盖儿啊。好，这种器型呢，往上追溯呢，我们可以看到，是吧？北周时期，宁夏固原北周礼贤墓出土过一件啊这样的一把壶啊。这个呢，就是西亚地区的一个作品啊。我们看这种形状呢，显然就是我们凤首壶的原型。再看这一对的对比啊，这是海棠式杯啊，这个在金银器里呢，管这种形制叫长杯啊。这种东西呢，一般呢，大多数都是西亚和中亚的一些国家生产制作的啊，然后通过丝绸之路啊传到了长安。好，这也是一种这个海棠式杯啊，另外一种形制的。然后像这种花口啊，这种做法啊，从唐代开始有花口啊，这种形制就是模仿于这种金银器啊，之前是没有的啊。我们再看这一组的对比啊，一个菱形的盘儿啊，这个造型显然是一模一样啊，显然就是以金银器为模型的啊。好，还有像这种这个四足罐啊，四个足我们一开始就不理解这个器物上为什么会贴着这样一个足啊，后来看到金银器啊，金银器它是这样做的足啊，所以说呢，这个瓷器的这种足的做法
显然是模仿于这个时期的金银器造型。这个金银器啊，属于贵金属，所以说你如果皇家用的话，是吧？它不计成本，可以做得厚，但是金银器一旦商品化，是吧？成本就是一个大问题啊。为了降低成本呢，就要把它做得薄啊。做薄了之后呢，金银器就容易变形啊。所以说呢，这种薄的金银器呢，往往会在这个曲面上做刮棱，在口部做花口啊。这样的话呢，就可以增强抗变形能力。而瓷器上出现这种金银器上的这种工艺的痕迹显然就是把这种金银器的这种加工痕迹作为一种流行、一种时髦来模仿我们看这是金银器你看这就是刮棱压起来的这是刮棱，对应的口部做成缺口就是花口瓷器上我们看刮棱花口，显然是在模仿金银器我们看，这是这个壶上的刮棱，碗上的刮棱所以说我们在瓷器上，当看到出现刮棱，看到出现花口的这种状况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比较肯定的说，这是源于模仿金银器的这也是这个很简单，就是在坯体没有干的时候用一个圆形的一个木棍往里挤压，就可以出现这种凹棱。好，我们做一个小结，就前面我们的第一段第一呢，就是定窑的创烧是隋代这个呢已经有窑址出土的标本做证明了然后晚唐五代是定窑烧瓷的第一个高峰，这时候定窑开始用匣钵大量烧造精白瓷另外呢，这个时候呢，定窑不上装饰，只有少数的器物有划花和是印花，多数产品光素无纹另外这个时候小件的瓷塑作品呢是用手工捏制手法简单，形象生动另外这个时期的产品呢，一类生活用品包括茶具、碗儿、罐儿是受形窑的影响一类呢是受外来金银器造型的影响，比如凤首壶、海棠石杯等等另外呢，定窑从晚唐开始呢，就出现了刻官新官款的瓷器说明呢，定窑除了生产商品瓷之外，还为宫廷和地方官府烧造带有供瓷性质的瓷器。好，下边给大家介绍北宋早中期这是定窑装饰艺术的转变期这个经过了晚唐五代这个一大段时间的发展呢，定窑呢逐渐的呢开始呢把装饰是吧加到了自己的瓷器上这个刚一开始的时候呢定窑的装饰呢并没有自己的特色而是呢它是在学习这个其他的一些个就是刻花比较成熟的窑厂的一些个纹饰和技法这里边比较明显的呢，是吧？我们可以看到，它当时主要是在模仿越窑、龙泉窑、耀州窑因为这几个窑虽然都是烧造青瓷的，但是他们的刻花的技法非常的成熟这个时期呢，定窑的刻法呢，相对比较简单。从刀法上看呢，主要就是偏刀深挖，就是下刀很重，要挖掉一块泥这样的话呢，花纹呢就有明显的凸起感而这个时期的纹饰呢，相对比较少最常见的就是莲瓣纹此外呢，就是大朵的缠枝花卉我们后边看到的图片呢，大量看到的最多的就是莲瓣纹。好，这一部分呢，我重点呢是选取了河北定州的
2个纪年塔基啊，一个敬之寺，太平兴国2年，一个敬中院，北宋至道元年啊。这2处塔基呢有明确的纪年，是北宋早期定窑的标准器。另外出土的数量多，品种丰富，可以代表这个时期定窑的最高水平。好，我们先来看啊，这是塔基里边出土的尺寸最大的一件龙首净瓶啊，尺寸有60多公分高啊。我们看这个腹部啊、下腹、肩部，还有瓶的顶部是吧？刻了多层的俯仰连瓣纹啊。我们从一个放大的局部图看这个连瓣是吧？这个地方刀挖得很深，把连瓣下边的这一块泥削掉了。这样的话呢，给我们的视觉感觉呢，这个连瓣是凸起的。所以说这个时期定窑的纹饰呢，是带有浅浮雕的效果啊。除了刻花外，这个时期仍然还有大量光塑的啊，这是不加装饰的，只加2道旋纹的净瓶啊。而这一时期的净瓶呢，也能看到可以相对应的同时期的这种金属器啊。这是同一个塔基出土的一个银鎏金的一个净瓶啊，这是一个定窑的白瓷净瓶啊。我们看造型，壶流带盖儿啊，进足部刻连瓣都一样。好，我们再看长净瓶啊，凸起的连瓣啊，底部啊，这时候已经是圈足了啊。盖罐仍然是连瓣啊。我们看这道凸起的立棱非常的锋利啊，说明当时这个窑工啊手法很娴熟，用刀又快又准又狠啊。盖盒这个时期的盖盒就不像唐代了，唐代的造型相对比较少，这个时期的盖盒非常的丰富啊。我们看有做成16形的16钮，桃形的香炉这个是刻的一种变形连瓣纹连瓣的半尖本来是凸起的，它这个反过来凹进去了，也就是说把这个连瓣呢图案化了这个图案化的连瓣纹呢，到了元明清就非常普遍了我们看元青花明代青花上那个连瓣大部分都是经过高度变形的这就是一种变形连瓣而这个炉的2个耳，我们可以看到有3个铆钉的痕迹，这说明呢，它也是在模仿金属器磨印堆贴佛像这是耳，磨印堆贴兽面，这是耳也是我们看很明显的是那种金属器，是吧？这个耳是用铆钉来固定的它这个痕迹都能看得到。熏炉五兽族的熏炉这个塔基里出了好几个这是塔基地宫出土，这是定窑窑址发掘出土的残器我们可以看得出来是可以对应起来的。而同一个塔基里边还出土了这种银簪花的这种熏炉而且这个簪花熏炉上刻有铭文，铭文上就有太平兴国这样的字样你看造型这种盖儿钮都是一个风格的，你看这种足兽面是吧？好，碗类上也有刻连瓣碗的器壁相对比较薄，所以说它把这个连瓣呢放宽这样的话呢，它就用刀不用挖得太深了
因为胎体没有那么厚就形成了这种扁宽的连瓣纹这个底部还刻有官字这是底部。好，我们再看这件花口压瓜棱，显然还是在模仿金银器里边对叠纹是华刻的华花这是不是刻花？这是华而这一件器物的底部呢有墨书太平兴国2年5月20日，施主男弟子吴承训前20足墨供养舍利，时间、人物、施了多少钱、什么用途，写的非常的清楚对我们了解当时的烧瓷、当时的佛教情况是吧？当时的物价都有很重要的参考意义还出土过这种龟形器白釉龟底部是露摊的还出土过这种海螺尺寸很大，按照海螺1:1来制作的这个海螺呢是佛教的法器之一所以出土在这种佛教的塔基地宫应该是专门为佛教定制的而这种海螺呢是可以吹的我们看这是印度圣螺这是形状跟我们刚才看到的那个螺造型很近似而这种螺呢在印度教的佛教当中是吧，既作为宗教器皿，又作为螺号所以说这种螺是可以吹得响的而这个螺呢，我们这个定窑烧造的这个陶瓷的海螺呢，也能吹响这个之前呢，我们也不了解这是故宫博物院的耿宝昌先生到定州做一级品巡回鉴定的时候他说这个能吹响当时老先生呢就拿着这个锣吹出了很响亮的声音声音传得很悠远但是这种东西呢跟这个吹号有点近似，它需要一定技巧的当时我也尝试着要吹，但是就是始终没有吹出声音来这是需要一点这个吹号的一个技巧。还出土了一个罕见的4人煎鱼，也就是轿我们看上面还加了黑彩我们注意看这是4人抬的一个小轿其中呢有一个人呢身体部分呢出土的时候残缺了后来呢用这种石膏和胶和到一起呢补上了因为这个胶它是有机物，时间长了一氧化变成黄色了，本来这个也应该跟这个一样是这样的这个黄不是故意的而是当时做的时候是白的后来时间长了有机物氧化变黄的这是背面还有镂空点彩多种工艺模印堆贴很复杂。好，我们再看这个时期的雕塑作品进入宋代以后呢，定窑的成型工艺非常的成熟这个最高的水平呢，主要表现在了瓷枕上这个瓷枕里边呢，又以这种各种人物、动物的造型最为出色。好，我们先看这一件北京故宫收藏的娃娃枕很有名我们看这个面部刻画的非常的生动这是一个典型的一个宋代小孩的一个形象这一件呢是一个枕的残片，这个就是娃娃枕那个翘起来那个脚的位置这是呢定窑遗址发掘的时候出土的这就证明呢这种枕一定是定窑烧造的因为在窑址中出土了相应的残片这一件呢是应该是收藏在美国的旧金山亚洲艺术博物馆的一件非常精美的一个娃娃枕我们看这个小孩是吧？这个五官清晰，后脑大大的前面梳着一个小抓角这种大背头
是宋代小孩的典型的造型啊。我们看宋代的那种玉雕的小人儿，头型也是这样的啊，非常的可爱啊。他抱着一个莲蓬，上面一个荷叶垂下来就是枕面啊。我们看人物、莲蓬、荷叶啊，非常有机的啊，就组成了一个美观的一个枕啊，非常的设计非常巧妙啊。这是类似枕的一个残器啊，这是故宫的一个藏品啊。这件呢底部有墨书啊，元佑元年1086。窑址发掘的时候呢，挖出过了一件这个尺寸很大的一个仕女枕啊，我们看啊，面部刻画非常的精细啊，你看复杂的发饰，胖胖的面容啊，小嘴儿啊，你看这个眼是吧？这种眉、嘴棱角分明啊，做的非常非常的到位。而整体的这种形象呢，实际上还保留了唐代那种以胖为美、发型复杂的这样一个传统的延续啊。还有动物形的枕啊，这是狮形啊，这是枕面啊。枕面我们看是反腐的卷草纹啊，注意这个卷草纹不是刻花，是模印的啊。这是窑址出土的同类枕的枕面啊，这是背面，这是跟枕体连接的地方断掉了啊。然后就出土了这种模印枕面花纹的这种印模啊，这就证明那个花纹是吧，是印出来的，而不是刻的。好，同样类型的枕是吧，还有殿宇形的啊，这是上海博物馆的一个藏品啊。我们从背面看，殿门开着是吧，这有一个人啊，里边还有一个人啊，两个人。这件呢是一个同类的枕啊，是这个英国大英博物馆的啊。我去大英参观的时候呢，就从这个角度拍了一张啊，从这个面呢能看到两个人啊，这跟那个上博的是一样的只是开门的这个角度不同，上博的是开的这扇门啊，而这个大英的开的是这一扇。好，这个时期的纸壶造型啊，也脱离了唐代那种固定的模式啊，变化非常非常的丰富啊。我们看，首先像这种比较标准的宋代的壶造型啊，弯柄啊，打一个折，长流啊，刻连瓣显然是早期的啊。我们对比一下唐代是吧？短流、长流、折弯柄，直接上来的柄，双圆泥条，单扁泥片啊，这就是这个由唐代向宋代过渡以后变化以后弧形的一个主要的变化啊。我们再拿这把壶和这种晚唐钱宽木出土的做对比，这个就非常的近似了啊。也就是说，这种壶的这种形制，实际上从晚唐开始就出现了，只是数量很少，到了宋代才普遍流行。这是台北故宫收藏的一把这种直壶啊，葫芦形的啊。我们看这线条非常的优美啊，长长的流啊。这是一把唐代邢窑的制壶啊，我们对比一下唐代的壶和宋代的壶，是吧？壶柄的区别，壶流的区别啊。另外，壶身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唐代属于那种端庄古朴很稳重的这样一种形态，而到了宋代呢，就是纤细是吧？秀美柔和的这样一种风格说这个就是唐风，这个就是宋风这个风格区别是非常明显的
不光是这2件东西，其他的东西我们对比都有这一特点。好，我们再来看这2把葫芦形纸壶，刻莲瓣，刻大朵的缠枝花卉。好，再看这个童子骑鹅壶啊，做的非常的漂亮啊，背面看啊，还是这个宋代小孩啊大后脑勺的这个特点还有这种童子诵经壶啊，北京顺义辽代塔基出土的。这个时候呢，定窑呢还做一些个仿古作品啊，这些东西呢，当时是不是作为祭器用？这个不太好说啊，因为我们前面听过这个讲汝窑，汝窑里边的好多器物啊，就是给宫廷制作的礼器啊，但是定窑是不是礼器不好说，但肯定是仿青铜的，这一点是没有问题的啊。好，我们看这是北京故宫的一个仿汉3足尊室炉。这是定窑遗址出土的同类器物啊，这是窑址出土的标本啊，这是故宫的完整器啊，这是台北故宫啊一个仿西周的双耳簋啊，仿青铜造型啊，然后呢，在这个窑址还有一些个城市遗址是吧，出土过一些个这种仿青铜的这种标本啊，我们看这种兽面、云雷纹是吧，都是青铜的啊，像这种是吧，这种魁凤啊，夔龙魁凤啊，我们看这是这个瓷器上的纹饰啊，这是青铜器上的拓片啊，我们对比一下是吧，显然是一样的啊，肯定是仿古器。好，我们对北宋早期做一个小结啊。这个时候呢，装饰开始流行，刻花用偏刀深挖，纹饰有立体感啊，以莲瓣纹为主啊，造型能力极强啊，各种器物的变化丰富啊，有大量的仿生作品。这个时候呢，定窑的胎釉仍保持了很高的水平但是如果跟唐代、五代相比呢，实际上可以比得出来是略有下降，但是总体水平呢还是洁白细腻啊。这个时候呢，到北宋早期，官字款依然流行，但是新官款这个时期没有见到啊。新官款呢，现在只在晚唐、五代的墓葬里边有所发现啊。再就是仿古之风盛行啊，出现了仿青铜礼器的造型啊。再一个呢，就是盘碗类仍然采用正烧法，圈足底部无釉，口部满釉啊。这个时候说这一点呢，就是我们下一节讲到北宋晚期到金代斧烧法出现以后，这个就不一样了啊，圈足就是满釉了。口部有盲口了。好，我们下边给大家介绍北宋后期至金代定窑的鼎盛期。先看斧烧法新工艺啊，这个斧烧法呀，它是用一个支圈叫组合支圈叠烧法啊。这个呢，它每一个支圈之间间隙很小。所以说，相同的这种单位面积里边，它装进去的数量就多啊。但是这种烧法呢，有一个致命的缺点啊，因为我们知道瓷器都有一个膨胀收缩的一个系数啊，就是说它烧的时候是吧？比如说是这个尺寸比较大，烧好了以后它会缩，这样的话呢，这个收缩的过程中，你那个支圈必须同等的跟着它收缩，所以说呢，支圈所用的原料是吧，必须跟坯体一样，这样才能保证收缩率一致，不会出现废品。而这种支圈呢，是一次性的消耗品，用一次就扔掉了。所以说这种支圈虽然高效率，但是
对这种原料的消耗非常惊人。近代后期定窑的衰落啊，跟优质瓷土的枯竭应该有着直接的关系。好，我们看这就是定窑的支圈，单独的支圈是这样的，打断了的断面是一个 L 型啊，这个碗就扣在这个面上，装烧起来是这个形状的啊。你看，一个支圈搁一个碗，一个支圈搁一个碗，一个一个叠起来啊。好，我们看一下所谓的收缩膨胀的一个情况，是吧？这是一个娃娃枕的一个坯体啊，这是烧成以后的这个成品啊。我们看一下，比较一下多大的收缩力，是吧？从原来装进去的这么大，烧出来以后就变成这么大了啊，它的收缩比例是非常大的。所以那个支圈呢，它必须用这种跟这个瓷器相同的材料，才能保证收缩的一致性。好，这个时候呢，代表定窑典型风格的有2个典型的产品，一个是刻花，一个是印花。刻花的特点是刀法娴熟，线条流畅，图案简洁啊。好，我们看这是一个刻花的梅瓶，由于白釉刻白花，所以说花纹呢有时候不是很明显啊。这2个图呢就是一个对比，这是早期的刻花，偏刀的啊，我们看明显的有立体感啊。这是北宋中晚期的刻花啊，它是多种刀法组合的，刻的就比较浅了啊，就没有这种立体感啊。好，我们来看这个时期的一些个精彩的作品，这是刻牡丹纹啊。我们看这花纹的这个细部啊，花叶、花蕊平行的细阴刻线，是用一种臂状工具，就是一种多齿状的工具，跟梳头的梳子一样，这样一划就是很多平行的细线条啊。这种工具是吧？就是北宋中后期普遍使用的啊，早期没有。这是刻莲纹，你看牡丹、莲花，特别是莲花，是定窑花卉类题材里边用的数量最多啊，变化最丰富的啊。我们看这是荷叶托起莲花啊，这种最简单的莲花，实际上在窑址里边是吧，数量最多啊，因为我们从线描图上看，它就简单的几刀就能刻一个花卉啊，所以非常的快，一个窑工是吧，在很短的时间就能刻出一个作品来啊。窑址里边啊还出土了这种龙纹啊，龙纹呢显然是给宫廷供瓷的啊，这个图案呢也应该不是窑工自己想象的，应该是有这个样啊，有花样的啊。我们看线描图啊，这个龙非常的威武雄壮，在窑址中就出土了这种刻龙纹的标本啊，而这个标本的背后呢，有的还刻有东宫2个字啊。这个是一个完整的盘儿，这是窑址这边的残片啊。我们看这个龙的形象跟这个龙的形象就是基本一致的。而我们看到的这个定窑的这种刻龙纹的这个盘碗里边呢，是吧？既有用正烧法的，我们看这个圈组底部它是露摊的，说明是用正烧的；也有俯烧法的啊，这个就是底部满釉的啊。也就是说，这个龙纹啊，从正烧法的时候就开始就烧，一直烧到俯烧法啊。这是一个凤纹、攀翅纹，窑址出土的攀翅纹残片啊，刻攀翅纹的盘儿啊，这种盘儿的线描图啊，我们看都相对比较简单啊。定窑的刻花呢，
这个题材非常的丰富啊。我们看这是鱼纹啊，窑址出土的鱼纹标本啊，这个芦苇水波鱼纹啊，也有画的比较简单的啊，然后还有这种水鸟，像这种双鸭图啊，两个鸭子，芦苇啊，内容丰富啊。我们看这个线条非常的流畅。好，除了刻画之外啊，定窑的这个从北宋晚期到金代还大量烧造印花啊。印花呢是先制作一个模子啊，碗模或者盘模，把花纹刻在模子上，然后把这个泥片放在上面拍。这样的话呢，把成型和装饰两道工序合二为一啊，大大的提高了这个效率啊。好，我们看到的这个呢，就是一个印花的一个碗模啊，建慈村遗址出土的啊。我们一看这能看出来，这是宋代典型的一个斗笠碗啊，小底儿、斜壁、长口啊。我们看满刻啊，缠枝菊花啊，口沿部、进口沿部刻一圈回纹啊，底部刻团花。我们再看这件完整器啊，台北故宫的藏品啊，你看缠枝菊花、团花、回纹，显然就是用钢柴这种啊印模来制作的啊，这是它的线描图啊，这是窑址出土的同类的啊印菊花纹的这种碗的残片。好，再看这个印模啊，这是这种花卉纹啊，分割成一个一个的区域，装饰不同的花卉啊，这就是用这种模子印出来的碗啊。印花里边是吧，有花卉纹啊，各种各样的花啊，各种各样的图案的组合啊，然后还有攀池啊这是攀池纹的碗啊，攀池和花卉的组合啊，这是它的这种线描图啊，还有这种双鱼纹啊，这是一个模啊，我们立起来看，中间啊是水波双鱼，周边呢是莲塘风景啊，水鸟、荷叶、荷花。我们用线描图来看一下，就能体会到这种印花和刻花它装饰风格的不同啊。刻花是简洁啊，线条很流畅；印花呢是画面繁复啊，你看非常的密啊，非常的细密，显得富丽堂皇啊。这就是这种模具印出来的碗啊，因为白釉白花，所以说纹饰往往不太清晰啊。这是窑址出土的一个龙纹的一个印花的这个龙纹的一个模具啊。这是上海博物馆收藏的一个龙纹的一个盘啊，放大看啊，很漂亮啊。这是标本啊，我们拿标本和这个盘做对比，是吧？显然这种龙的这种姿态、形状是一致的啊。还有凤纹啊，凤穿花啊，我们看线描图看的比较清楚一点。凤穿花，这个是一个窑址出土的啊，凤穿花跟前面那个线描图应该题材一样的。你看菊花、凤鸟啊，而这一件完整器呢是台北故宫的藏品，跟窑址出土的这个器物呢完全能够对应的起来。此外，印花里边还有娃娃鹰戏图啊，我们放大了看啊，很漂亮的一个娃娃，在这个花丛当中啊，这也是啊一个印花的一个
英系啊，看这个小娃娃攀在这种花枝间印花的娃娃纹啊，这是窑址出土的同类的瓷片标本形态是一样的还有狮子绣球还有狮子穿花我们看线描图看得比较清楚还有鹿纹是这样的还有犀牛望月放大了看星星、月亮、牛这种标本呢，窑址也有出土。鸟类里边还有孔雀还有大雁、鸳鸯除此之外呢，这个窑址呢还出土了这种博古图的这个画面我们知道宋代宋人好古宋代的皇帝也好古这个中国的这个收藏古玩之风实际上现在有这种史料可查的，就可以追溯到宋代这种博古图呢画的都是古代的青铜器这个也是画着一个大铜鼎，里边插着花我们看这个线描图窑址里边出土的类似的标本。好，我们再看这个时期的小件雕塑这个时候呢，首先跟唐代不同的是采用了模制成型，再一个不同的呢是台土的质量下降，所以说工艺粗糙，明显不如唐代。好，我们看一下这是宋金时期。首先你看釉色上就没有这么白了，因为胎子不够白再看它的这个，因为人的脸部线条都是模制的，所以说显得很矮板我们看品质上就显得比较差这也是一个人物生活气息很浓小娃娃抱狗这是一个人物图我们看这个釉面就不是很平很亮是吧？颜色也不够白我们跟唐代的做一个对比这是唐代的你看釉面洁白光亮是吧？手捏的是吧？这个很生动这是金代的、唐代的再看金代的小动物，小狮子我们再和唐代的再做一个对比从生动和这个釉质上是吧，都有明显的区别显然还是唐代的更胜一筹。好，这个时期呢，我们来做一个小结，一个是斧烧法新工艺开始出现由于口沿朝下，所以口部无釉，圈足满釉刻花呢线条生动流畅印花呢画面富丽堂皇这个时候呢有龙纹，还有什么上石居、上窑居款的瓷器，说明呢定窑这个时候呢承担着供瓷的任务小件雕塑作品模制成型，整体水平要差另外，随着优质瓷土的枯竭呢，定窑胎体的品质下降，尤其是到了金代后期釉面已经成了这个灰白色了。好，下边我们看定窑还有除了白瓷之外，还朝黑釉、酱釉这些个品种黑釉呢，就是在史料当中就称之为叫黑定胎体洁白，釉面漆黑现在看到的呢，绝大多数造型都是碗类，而且数量相对比较少少数呢还有金彩描饰的花卉我们看这是一个黑釉描金的花卉纹碗，立起来看，金彩脱落，只留下一些个痕迹。
这是窑址发掘的啊，我们看胎体洁白啊，釉面漆黑啊，这就是所谓的黑定啊。而黑釉里边呢，经常会出现这种窑变现象啊，这是窑址出土的窑变黑釉啊。黑釉呢，在定窑里是个稀有品种，数量很少啊。另外一个有色的这个品种呢，就是酱釉啊，在史书中呢称之为紫定，实际上呢就是酱釉瓷啊。因为窑址里边出土的酱釉的有酱红、酱紫，是吧？褐黄等等各种颜色，还有大量的窑变啊。所以说，这个文献中所谓的紫定呢，实际上应该是酱釉当中色调泛紫的一个品种啊。好，我们看这是酱釉瓶啊，酱釉描金花卉纹的碗啊，这个描金保存的比较好啊。窑址出土的酱釉残片啊，这是数量比较多的啊，就是这个颜色啊，看正烧胎体跟白釉一样，使用的高档的白瓷啊，这是带有窑变的啊这种斑点的酱釉啊，这是底部，然后还有窑变成这种类似于油滴的这种酱釉啊，这种带有这个深浅不一斑点的酱釉啊，就是酱釉实际上窑变的比例占的很大啊，像这种都是窑址出土啊，像这一件呢，颜色就比较发紫啊，所以说呢，史书中的所谓的紫定啊，应该就是指的这一类的瓷器了。这个酱釉呢，到了这个金代仍然烧造，就是釜烧法以后，但是它加了花纹，是吧？这个时候呢，因为胎体质量也比较差啊，釉质也不好，实际上这个带花的这个酱釉呢，不如早期北宋正烧时期的那种酱釉品质好啊。这是窑址出土的印花的酱釉。好，除了黑釉、酱釉，定窑还烧一点替花瓷器啊。替花瓷器呢是磁州窑的一个典型的一个作品啊，就是上化妆土，然后呢再把这个花纹部分的化妆土剃掉，露出胎体来啊，这就是替花啊。所以说替花呢也可以理解成叫替化妆土啊。好，我们看一下定窑的替花啊，就是这样的啊，它是用比较粗糙的这种原料啊，用瓷制窑的工艺来做这种替花作品啊，这也说明呢，这个时期定窑的优质瓷土啊已经很紧张了，不得不使用一些个劣质瓷土。好，这是枕面，这是窑址出土的这种替花的标本啊，这是白釉褐彩替花啊，这是枕面的替花。啊，这是白釉褐彩替花的标本，窑址出土的。这是日本收藏的一件啊，这是大英的啊一个梅瓶，而这个花纹，我们看这个标本啊，窑址出土的啊，跟它是可以对应起来的啊，这一件应该就是定窑烧造的。好，还有一点时间呢，我们再把现代仿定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呢，给大家做一个介绍啊。这个仿定啊，实际上最早开始呢，大约是从80年代啊。当时的仿定呢，实际上是曲阳地区呢，为了要恢复定窑传统工艺啊，开始做仿古的定窑的这种工艺的恢复啊。之后呢，逐渐的这个发展啊，到后来呢，就是越来越多啊。除了这个工厂之外，是吧？有好多私人作坊也在制作啊。所以说，特别是90年代
之后，是吧？定窑的仿制啊，可以说是数量巨大啊。我去年去曲阳做了解的时候呢，当时光曲阳县啊注册的这个做定窑的瓷厂和作坊就有100多家啊，在大量的做这种仿古瓷啊，产品的品质良莠不齐，绝大多数呢做的比较粗啊，基本上非常容易辨认啊，但是也有少量做的非常好的啊，照成照片几乎无法辨认的啊，但是数量并不是太多啊，这个呢是我们大家都需要注意的啊，因为这个在全国各地的古玩市场，我去看的时候，每个市场几乎都能看得到这种仿定的产品。好，我们先来看一些个一般的仿品啊，这是我在仿古的作坊里边拍的啊，好多做的都不讲究，是吧？好多器型啊都是逆造出来的啊，还有好多你看还有这种绣墩，是吧？这根本就定窑不烧的啊，像这种凤首壶，定窑根本不烧黑釉的，是吧？这里边都有啊，这种呢就属于低档的这种仿品。这个是一个现代仿的一个直壶，它的模型呢就是这一件啊，这个呢，这个图片呢，是我在这个写一本定瓷艺术这本书的时候呢，里边采用的一个国外博物馆的一个图片啊。这本书出版之后不久，市面上就发现了这样的仿品啊，显然就是按照图录中的这个壶的造型做的啊。而且这个仿制者呢，很用心，他知道看出来了这个壶嘴是残断的，所以他把这个壶溜加长了啊。但是实际上应该残断不了这么长，断了一小点儿，它这个长的有点过分了啊。另外，这种刻花的刀法呀，跟这个真品有比较大的差距啊。我们可以看出来，这个有明显的这种立体感，这个就不行。啊，我们放大了看局部啊，我们看这种刀法很深，有凸起啊，这个虽然略有凸起，是吧？但是跟这个相比，明显有差距啊。釉面的光泽啊，亮度也比较大啊，这是真品，这是仿品。好，我们再看这一对儿啊，这是一个真品啊，北宋晚期的啊。这个时候呢，定窑的刻花已经不用早期的这种偏刀深挖了啊，这个器型呢就是晚期流行的啊，应该就是用这种刀法。但是这件仿品呢，在晚期的器型的基础上，用了早期的这种偏刀深挖的技法啊。这样的话呢，这种技法流行的时间和器型流行的时间不吻合啊。晚期的器型用了早期的刀法，显然这就是一个仿品的一个很大的一个漏洞啊。这个我们如果了解的话呢，一眼就能看得出来。好，这是一把这个水丘石木出土的挂篮壶，这是一个仿品啊。这个角上呢，就是一个没有烧造的一个半成品啊，这是烧好的一个成品啊。我们看这个差距还是很大的啊，这个比较好辨认。好，我们再看，这是北京故宫的那个尊室炉啊，这是窑址出土的标本，这是一个赝品啊，显然差距也比较大。再看娃娃枕啊，这是真品啊，这是仿品啊。仿品的造型跟真品是很接近的，是吧？细节也差不多啊，但是这个脸部是吧，还是怎么看还是带有一定的这种现代感。这个现代人做古代人的那种东西啊，他总是脱不开自己的这种审美的观点啊，所以说还是这个仔细看的话呢，还是有明显的差距啊。另外，现代仿品这个釉面它的光泽度和白度啊，和这个真品也是有一定的差距。
啊，这是一个仿这个现代私人监狱啊，私人的小窖啊，也是我的那本定词艺术发表之后，这个照片就开始在市面上就普遍被人们认知了啊。但是仿制者呢，并不知道这一块是残断修起来的啊，应该是白的啊。他看到图上是深色的，说仿的时候他也加了颜色啊。要是了解这个情况的话，一眼就能看出来，这就是按照这个图片仿制出来的。好，再看一些仿制的碗类啊，这是一个仿的一个印花碗，这是两个真品的标本啊，我们可以对比一下，是吧？这种新仿制的这种印花，它的这种刻花的手法显得就比较生硬，也不如这个显得看着这么自然流畅啊。但是花纹造型啊是一样的。好，我们再看，这是一个赝品的一个仿的这种鱼纹，这是一个真品的啊。显然这种刻花呢，是吧？刻的这种功力啊，还有刀法都相对比较差啊。我们再做一个对比啊，这是一个这个凤首壶啊，这是曲阳建祠村唐墓出土的啊。我们看这个，这是作坊里边已经做好了，还没有上釉的半成品啊。大量的这种作品很快就会出炉啊，就是模仿的这种。好，这个今天的这个讲座呢，到此就结束了啊。